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的那家 Pro，就是咱们所说X8，咱们机臂的更换方法。那么机臂更换，首先第一步我们要拆掉咱们的飞行器的上盖。飞行器上盖拆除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后面有2颗螺丝，然后前面这里也有2颗，然后侧面飞行器的侧面1、2、3，这边有3颗，对面也有同样的3颗螺丝，一共是10颗螺丝。把这10颗螺丝给它拆除掉之后，我们的上盖就可以拿下来了。然后我们在这里拿上盖的时候注意一下，上面的 GPS 是有一条线连到飞控上的啊，我们要给它拆除掉。这样的话，我们的上盖才能够完全的拿开。那么上盖拿开之后，我们现在要拆除的是右后的这个机臂，我们注意看一下。这里有电机的3象线焊到电条上，上面一组，下面一组，然后这里还有一个 LED 灯的一个控制开关线。我们先把这个线给它拔开，调到一边，然后我们使用我们的电烙铁将我们的这个3象线和电条给它分离开。咱们的对转线的机臂焊线方式是一样的啊，左前右后是一样的，右前左后是一样的。左前右后焊的时候线序是黑蓝红，按照这个顺序焊。那么右前左后的机臂焊线的顺序是按照黑红蓝从左到右的顺序焊就可以。我们现在先移除上层电机的3象线，上层移除完毕之后，给它放到一边。然后下层的，如果我们发现不好操作的话，我们可以把这个 PCB 2端的固定螺丝卸开，然后将 PCB 往前面挪开一点就可以。然后我们现在先移除下面的红色的移除了，然后再移除蓝色的。蓝色的，然后最后是黑色的。这样的话，我们上下2层电机的电机线都已经焊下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现在需要做的第2步是使用我们的电动螺丝刀啊，用2.5的这个内6角螺丝将我们这颗螺丝给它松掉，同时用 M4 的套筒套住下面的螺母，然后进行操作就可以。第3步，我们将这个机臂锁紧件按逆时针的方向松脱，这样的话，我们的机臂就可以整个从飞机中拿下来了。现在给大家说明一点，就是当我们的那家 Pro X8 的机臂正确的安装到咱们机身上之后，那么它的电机是分为上层电机和下层电机。相应的，在机身里，我们会在机臂里会引出来2组电机的3象线。那么，在我们日常出厂电机机臂总成的时候，上层电机的3象线我们会用胶布给它进行一个包扎，下层电机的3象线我们是不进行包扎的，这个就是为了让用户去区分一下哪组3象线对应的是哪个电机。当我们客户拿到机臂总成之后，
由于某些原因啊，比如说自己不小心，或者是运输过程当中呢，造成这个胶布脱落了，那么我们怎么去区分这个电机线和电机的对应关系？在这里呢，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前提条件都是在机臂已经正常装到机身上之后了啊。那么正常安装完成之后，这个是我们的上至电机，这个是我们的下至电机。那么现在这组线按照我们出厂定义来说，它没有进行包扎，它就是下至电机的电机线。那么这个时候大家注意看一下，这3根线的焊点没有接触在一起，那么这个电机转起来之后是非常的顺滑。但是如果我们把这个三象限的焊点给它两的捏在一起，碰触到一起之后，那么我们再去转这个电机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这个电机转动的时候阻尼性是非常大的，阻力非常大。这也是我们区分哪一组三象限对应哪个电机的一种最简便的方法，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咱们的纳加 Pro 更换完机臂之后，在这里最后跟大家强调一下，咱们所有的4个机臂安装完成之后，它的电机的安装的这个角度，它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外倾角，不是跟机臂跟机身水平的，所以呢一定要注意一下。如果你把这根机臂装到了旁边的那个机器上旁边的这个机臂上，那么会出现相应的问题，就是倾角不对了啊。所有的电机最后我们机臂安装完成之后，一定要检查一下它的这个电机的倾角是不是向外倾斜，而不是向内倾斜的，这个要注意一下。现在我把机器给大家旋转一下，大家注意看一下，现在这个电机是往外倾斜的啊。那么它旁边的这个电机也是往外倾斜的，它们都是一个外八字的一个形状。然后这是后面的2个电机，这是后面的电机，它也是往外去倾斜的。然后这个电机它也是往外倾斜的，它们都形成的是一个外八字的形状。在这里跟大家强调一下，我们要安装完成之后要注意检查一下。现在假如这个就是咱们需要更换的那个机臂啊，那么我们现在首先呢，把这个线材通过咱们的过线孔穿入到机身内部，然后使用我们刚才拆下来的这个 M3的螺丝，M4的这个螺丝，将这机臂先给它固定一下。固定好之后，我们将机臂折叠上，这个时候再去进行线材的焊接。为了操作方便的话呢，我现在先把这些没用的线材先给它弄出来先焊的时候要先焊下层电机线。注意线序是黑、蓝、红这个线序注意一下。然后将相层的电机线插入，同样按照黑、蓝、红的线序去焊接。这样的话呢，我们的线材焊接完毕了然后还有一个要注意一下，我们线材焊接完毕之后，那么在我们正常的这个机臂的总长当中呢，这里还有一个 LED 灯的一个插头，我们要把这个插头给它插到灯座当中就可以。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纳加 X8
咱们的电机如何去往下拆卸。那么在这里我跟大家说明一点，咱们的电机座还有咱们的机臂是使用咱们的结构胶是粘合在一起，然后后面的这个打按件，这里有2颗螺丝，卸掉之后，这个打按件以及线材就可以从机臂的后方给它拿下来了。那么我们卸螺丝的时候呢，这些螺丝我们提前也都是打过螺丝胶了，所以说呢，如果不好卸，我们可以用热风枪吹一下螺丝的位置，加热让螺丝胶融化一下。那么在这里呢，我已经提前处理过了。那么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把螺丝给它卸掉。好，这样我们的电机座的螺丝已经全部拆卸完毕，一共4颗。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这打按件从后边给它抽出了啊，把它放到一边。这样的话，我们把我们的电机的线材给它从里面抽出来就可以。那么第2步我们要做的就是使2个电机座和咱们的机臂进行分离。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就会用到热风枪和台钳子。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现在呢可以用台钳子夹住我们的电机座，然后找到一个热风枪，我们来吹电机座，使电机座和机臂之间的胶水进行融化。我们吹一段时间之后，可以去试着往外去掰一下我们的机臂啊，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机臂就被拆卸下来了。但是受热之后，这个机臂就是废了，那就不能再用了，因为它已经软了。大家可以看到，它的结构已经被破坏了。这种拆卸方式只能是破拆的方式啊。然后我们再用热风枪吹一下我们的这个电机座。使电机座之间的胶水给它融化一下。好，那么我们这个电机座已经加热完毕了，然后呢，我们拿一个这个夹角放在咱们的这个电机座2个电机座之间向外劈，这样的话呢，把它撑开就可以了。2个电机座现在已经完全分开了。好，我们现在电机座已经和机臂已经都拆下来了。那么如果我们需要拆电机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电机座这里面呢，前后左右一共有4颗十字螺丝啊，这个螺丝也是提前打过螺丝胶了，需要我们呢提前用热风枪给它处理一下。那么拆的时候呢，用十字螺丝刀把这4颗螺丝卸掉就可以。这里的螺丝呢，我已经提前处理过了啊，所以是比较好拆的。这样的话呢，电机座和电机拆卸完毕了。另外一个电机我就不拆了啊，这个跟大家说一下。然后呢，我们如果需要安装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一下，把电机线材远离自己，然后把电机座左侧
比较高的这部分放在左侧，这样放上去，然后再进行上紧螺丝就行了啊。如果放反了之后，最后你会发现你那个最后的打印件就无法进行安装了，这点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把电机放的时候呢，线材远离自己，然后将电机座左侧比较高的这一面放在左边，然后这样去安装螺丝。那么在这里呢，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下纳佳这个X8，咱们如何去更换脚架。那么当我们的机器脚架受损之后呢，通常情况之下是这2根碳管受损。那么我们要拆卸的时候，首先要把这2颗螺丝给它拆卸下来。使用的工具仍然是2.5的内6角螺丝刀。拆卸下来之后，那么这个是我们遥控器的一个，这是我们的天线啊，这个我们先不管。那么我们将飞行器倾斜，然后慢慢向下，就可以拔出我们的这个脚架了。我们这个脚架受损之后，如果就是换一个新的脚架，然后安装的时候呢，同样慢慢的向里旋入就可以啊。旋入到位之后，我们拧紧我们的这个固定螺丝就行了。这2颗螺丝通过这2个孔位，然后拧紧。这样的话，我们脚架更换完成。